绝对有意想不到的可能发生在专利资料库上，你绝对要相信这样子的一个信念，因为专利已经发散，任何人提到的所有的概念，绝对在专利资料库里面都可以找到前案。你在台湾找不到，大陆找不到，大陆找不到，日本、美国、欧洲，全世界那么多免费的专利资料库，你可以想象，就是说那一些东西难道没有找到一篇比较间接或直接跟你这样子的提案相关的这样子的一个前案被公开的吗？所以大家在对这样子的一个数据库越来越庞大的过程当中，我们要抱持的一种虚心的态度，就是绝对有可能，怎么样把它捞出来，降低遗漏。然后这些东西有系统化的分析，对我们这个产品的发展过程当中有什么样的贡献？那专利的检索这件意义才能够起到某种程度的效果。美国专利分类依据作为精准检索的理由，为什么我们要以美国专利资料库来作为这样子检索方法论的适用性，而不把台湾？我想说上个礼拜我们上课的时候，我们最终有把某个专利随便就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记住的 IPC 调出来，我们认为它在整个审理过程当中根本不会去改变这样子的一个分类的界定，所以我们认为在资料库的调用跟发明的实质上跟 IPC 事实上它是不对等的。不对等，我们要是用国际专利分类去查找，那显然一刚开始就不对等，你的方法论再怎么好，你都没有检准。所以我们实际的验证上，我们常常很多课堂上就说，可不可以用台湾的专利？我是说方法可以套用，但是它没有办法落实我们真正的这种降低遗漏可能性，因为一刚开始它的资料库的观点就出现某种程度的落差。所以我们用美国专利分类作为精准检索的理由有几个部分。美国专利资料库提供完整全文字的资料，而且它的分类异动会带随着它的文字随时更新，最快的半个月会异动一次。现在3年会大改一次，早期是5年改一次，那现在频率越来越多了。你只要到美国的专利分类的网站，随便打一个号码，拉到网页的最右下侧，它会跟你讲上次更新的时间，不会超过1个月，不会超过1个月。所以这代表是什么？那官方的这些资料都是一直在变动的，它最精准的方法，它不是说永远这个分类放在那边就不会去改。所以它的资料非常完整。再来，美国专利分类的界定更新快速，较符合产品的定义。为什么分类会改？因为新的产品在发表，所以分类没有涉及到当下那个制定分类过程当中对产品的技术的定义。所以技术永远是跑在什么？跑在专利分类定义之前。有新的东西出来，它会重新的去定义它的分类。你可以在美国的专利分类的网站当中来验证证实到这件事情。美国专利审查较重视专利分类严谨它的程序跟它的申请时候的公开跟公告，同样一篇专利，我们等一下会举，它的分类绝对会不一样。那台湾就是一刚开始外部检索定掉了之后，到最后公告就是那个分类，所以一定要不一样。不一样有2个，第一个，申请过程当中，权利范围会改变，会限缩，会调整，所以到最后取得的权利范围的标的，它的 subject matter， 它的请求标的，跟一刚开始比较 rough 的去检索的一个界定上面，那绝对是截然不同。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可以看到它建立这个数据库的一个严谨性。美国专利说明书提供较多的分类参考，主观界定下的客观性。很多国家现在才follow这样子你要中国大陆10年前的专利说明书也是一样，跟台湾一样，一篇专利就只有一个 IPC 但是这之间这样变化，其实老早在美国300年前他就认为其实一个专利不可能就只有一个分类。为什么？一个专利就好像一本小说一样，一出连续剧一样，它有路人甲、路人乙它有很多的角色去成就这样子的一个标的。所以他要把主要的技术、次要的技术，在这个专利当中，他运用到的技术，他都要罗列出来，这样才客观。所以这个东西其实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客观性，所以我们在主观界定下，我
我们还可以去参考其他分类当中的一种表现，然后透过这样的分类的蛛丝马迹，来回到我们等一下会讲 mapping 的过程当中这样的调用。再来对应国际专利分类法规前在美国专利分类的定义降低遗漏，我一直在讲这件事情来，这件事情到底在讲什么？我用实际案例来跟各位讲，怎么样从 IPC 到 UPC， 怎么样降低遗漏？我们举一个例子。在美国专利说明书的网站检索进来的这个页面叫做 HTML 的网页，再往上拉一点的话，有一个 image 的，你可以点进去，然后就看单张图。好，我们进到 HTML 的网页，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专利人、专利名称、专利摘要、专利号、公告日。底下往下走的时候，它会有两个部分，一个叫做什么？引证案，一个叫被引证。这个引证案就是说，这个案子叫做7289430，这个案子要授权的时候，这个审查委员他在审理过程当中找到的这些前案对比都要被罗列出来，这些罗列的东西都是这个授权专利的引证案。这个被引证的意思就是说，这个授权之后，万一有人在审理相同的案子，他的自我引证或者审查委员因为审理未来的案子而把这个案子拿来当做未来的案子当中的比较，这个叫做被引证。所以一个案子，我们上个礼拜有一个 citation tree 的一个 tool 来跟各位介绍，就是说你下一个专利号码，你就可以看出它的拓扑引证关系。它这个专利授权的之前，它引证哪一些资料？这个专利之后有哪一些专利在审查过程或者是在申请人申请过程的自我引证会调用这个专利的这样子的一个引证关系，这个叫做被引证。啊，引证跟被引证，这就是我们专利检索实例的一个最重要要去 highlight 的东西。第二个，这个就是我们的审查委员的表，他要公告一个专利的时候，他必须要记住这个专利他引证的找到的哪些资料，他都要列表。这些列表过程当中，就是放在我们专利检索的栏位可以调用。这个就是检索报告之前有大概跟各位讲过检索报告它有 XA，X 就是不具有新性，因为它打叉，他认为这个案子呢，在审理过程当中呢，它是哪一个案子，然后第几行讲的哪一些事情，他认为这个案子是跟那个汽车案子的当中的一个新性是有冲突的。我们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在检索过程当中会遇到的这些文献。回到我们同样一个案子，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 IPC、UPC 的调用。我们台湾公报为主，同样一个案子，它的 IPC 是什么 ？H04L1200，就不会变的。同样一个案子它有申请台湾跟美国。台湾从申请、公开、公告，就是刚刚那个号码，就是刚刚这个号码 H04L1200。同样一个案子在美国申请，有分两个部分嘛，公开嘛，公告嘛。左边的是公开，我们看这个号码就知道公开，看这号码就是公告。同样一个案子在公开阶段的时候，它是界定 H04L12，是 H28，在公告之后就变成是 G0，你看 ，IPC 八大步，它跨步不是只是后面的几阶而已，所以它在申请前跟申请后的定义上来讲的话，分类它是分野非常大的。我们来看出这样子的合理性，事实上才是正常。不是说一刚开始提出申请到审查到公开到公告，通常后面都是定义一个 IPC， 那个是不对的。你真正的其实这个会变，会变的原因我刚刚有讲过，可能因为申请人的限缩或修改，某种程度的审查，再重新检索、再审视这个案子的一个subject matter都会不一样。现在我们来做检索上来讲的这些东西都必须我们提取的一些什么栏位，我们再重新做一个整理。H04L12它的定义是什么？美国公开的定义是什么？美国公告的定义是什么？你就会发觉说这完全都是不一样的，完全不一样的前提之下，就代表了验证，就是说，我们宁可相信美国在整个申请审查过程当中的这种改变，它是针对我们的内容调整，实质的去界定下的一个结果。我们在检索过程当中又有分两块，一块就是说这是公告，这是公开。
公开专利资料库，如果你找到一篇专利的时候，那代表那个案子是在公开阶段，还没有取得专利，你就必须要很谨慎的，你要去追踪它的获准状态，因为毕竟在这边资料库里面找到它是没有权利的，它只是18个月被公开出来。这个专利你被找到的情况之下，你必须要反馈在整个公开资料来去看说，甚至我们有一个配合的网站，就是我们专利的申请历史可以调阅的网站，你要把所有申请历史当中调出来，来看它是否有违反禁版。所以这个是我们在美国专利公开首页的一个查找，这是我们在美国专利首页查找的这样子的一个栏位，它可以下登，然后展开来，它有不同的栏位可以去做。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Advanced Search， 你可以用美国的任何的一个所谓的 field code， 然后来去界定，然后检索到的这样子检索的一个策略，这叫 Advanced Search。另外一个就是它每个礼拜的什么专利公报，所以你必须要在做专利精准检索之前，你必须要知道说，第一个，首页分类的定义，还有你怎么样从刚开始的资料库里面去找不同的资料库，光是美国就有不同资料库嘛，公开公告、配合的网站，还有公告的网站，周报，它每个礼拜3它就会去发表，然后这些东西就是在1周以内，它所发表的所有的一个授权公告，你可以到专利界面里面去找这些资料。然后它有分不同的领域，一般的 mechanical 的，或者是 general 的，或者是一个电子的等等的，或者是它的植物专利，拍出来，然后它的首页它会针对它的一个名称、主要图示，它会跟你讲主要的那个 claim， 它会跟你讲21条 claim， 它会界定说这个是 IPC 是什么，然后大概的都可以打，你可以填写进去。可以直接看全文档，然后这边就是我们在做检索分类当中的分类的定义查找，你可以给一个你知道的这样子的分类来去做查找，它就会列出这样不同阶层的表，不同阶层表的，像这边都是有多的关系，4点依附在3点以下，那这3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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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3点，3点这是同样一个位阶。所以，虽然美国专利我们上个礼拜讲它是属于2阶的，但是它以 dot 的分的那种阶层关系，它是附属在4个 dot under 在3个以下，3个 dot under 在2个 dot以下。你可以去看它的一个定义的位置。然后我们再找，比如说点进去的话，345/810，刚刚讲，点进去，如果说345/810点进去的话。它出来的笔数有472笔，那我们在检索过程当中，刚刚讲的，如果我们在整个专利精准检索，如果 hit 到1笔分类的话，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东西，假设它是345/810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在这个分类里面去把所有345/810捞出来。但是我记得我第一次课程上有跟你讲，就是说472笔不见得是你要的。因为它不见得是落在第一栏位，它不在第一个栏位，代表就是说那个专利它不是路人甲，它不是主角，但是它某种程度在那个专利里面会提到这样的技术，所以472还必须要再过滤。那我们在这个检索过程当中，我们来做一个演绎。这个专利如果是我们要的，我们找到345/763，假设这个案子是我们要的，我们就必须要过滤。那当然有这样的工具可以去过滤来，它把它真正的栏位去把它做过滤。345/810，我们刚刚提到的，它是472笔，可是你透过 tool， 你就会发觉，就是有103笔，它是界定在第一栏位，所以这些才是我们真正要的主角。所以相形之下，300多笔那个都是在某个专利里面的配角。所以过去我们常常有分类去找到很多的专利塞给 RD， 然后 RD 就说，我读了半天，居然那不是我要的，那就会犯了这样的错。所以美国专利资料库有它的局限性，它只要那个栏位 A、栏位 B、栏位 C、栏位 D、栏位有个栏位，比如说 C 的栏位是345/810，它就被捞出来。但是我们是要它第一个 A 的栏位，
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在专利检索当中资料库的一个瑕疵。怎么样做 mapping 呢？先不用考虑到这样子的技术哦，我们来剩下的时间，我们来验证一下，就是说怎么样 IPC to UPC 的 mapping 来降低一个。假设有一个堆叠封装的技术啊，我们就举这2个例子来做说明。首先我们来看这个6713858。啊，6713858，这个是它公开时候的分类。那公开时候的分类被界定在这样子，公告的时候分类被界定这样子。我们先看什么？我们先看 UPC 就好了。它不一样哦，它是257686，对不对？然后它呢是438106。好，这2个我们把它提取出来。257686，啊。438106，这个是公开的分类，这个是公告的分类。我们来做一件事情，我们刚刚已经抓到那个专利是跟我们是属相关的，我们可以在说明书首页把这样的 UPC 找出来，对不对？可是这个会有局限性。什么叫局限性？就是我刚刚讲，那是那边审查委员审查那个专利的主观偏见。万一这个案子再往3年前，再往上一点就同审查委员，他不见得会很好嘛。好，那我们怎么样去降低人为的主观偏见呢？还好，美国专利资料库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栏位，一个就是 IPC 图，那一个是 UPC 图 IPC 的对应表。比如说25716是686，686是界定在685跟686之间，它会跟我们讲，就是257/686相对于 IPC 是属于 H01L23/02。它这个对照表可以在美国的专利局的网站当中可以找到。好，接下来我们会把什么？这个是什么？257/273。有没有？257/723，还有257/777，还有257/778。这几个代表是什么？这个是一本小说，这是路人甲乙丙丁，路人甲是主角，这是路人乙、路人丙、路人丁。那这些东西都是会在说明书里面谈到的第2个技术、第3个技术、第4个技术，然后这个部分才是我们真正要的技术。那某种程度，它跟它有某种程度的实质的相关，所以这些分类我们都要把它提取，因为我们要降低移动。所以接下来我们会把这3个也在做 IPC 的 index 查找。所以257/723呢，723是落在712跟728之间。经过查找，它会告诉我们是 H01L23/34，这个也是一样，这个也是一样。除法炮制公开的分类当中也可以找它罗列的这些 UPC 来对应 IPC。好，接下来。第1个步骤我们做到，我们做到什么？我们把真正 hit 到的 UPC， 把它的所有关联到 IPC 都把它调出来，所以我们从这边的 UPC 就可以得到这边的 IPC， 对不对？我们这张表就做这件事情。好，再来，我们把这些IPC 再做整理，再把这些整理。好，刚刚都是 H01L 的，有没有？都是 H01L， 然后23是 H02， 3448， 23344844。有一个隐藏版的，在美国的专利资料库里面有一个是 UPC 图，那有一个是 IPC 图 UPC， 刚刚这个是 UPC 图 IPC。又有一个隐藏版的是 IPC to UPC， 知道我在做什么吗？我把它 UPC 对应到 IPC， 又把 IPC 反推到 UPC， 所以当初找了1个、2个、3个、4个、5个，就5个 UPC 而已。经过我们这样推论反 mapping 之后，就会产生好几十个，就会产生好几十个，有没有？我的意思就是说，假设这个专利当初不是给这个审查委员审的，
某种程度我们还是要相信他们的专业逃离不了这个范畴。因为他会认为，因为他某种程度的专家，我们还是得要相信他的专业。他不可能离题掉，因为我们已经从一个 UPC 对应很多的 IPC， 又把很多 IPC 又对应到很多 UPC， 所以这样 mapping 过来的时候，这个叫做举一反十。为什么我们刚刚在专利精准检索过程当中，你在假设200笔的专利之后，你就要停损了，不要再往下限缩了？不是因为我们确定那200笔都是我们要的，而是我们要找到真正你在阅读过程当中跟你直接相关的那一个专利。我们刚举那个例子，在你20笔的时候、25笔的时候就 hit 到，你也不要再从第26笔再一直读到200笔，那个没有意义。我们在第25笔的时候读到了那个我们认为事实相关的专利，我们是要提取真正的 UPC 出来，那个是那个专利审查委员的主观偏见，我们相信这个是对应到是没有问题。但是为什么要做这样 mapping？ 是因为我们合理相信不同的专利的审查委员，他在界定同样一个案子的时候，他的见解会不一样。那我们的见解都是希望，只要在这个范畴过程当中，我们都合理的相信那是不同专家的审查偏见，都是在这个范围里面。所以呢，从 UPC 到 IPC， 再从 IPC 到 UPC， 这些东西就是我们 knowledge base 里面很重要、必须要拆解的。我们的个人知识库，你大概知道你要的技术就是落在这个范畴。你不要看很多我们已经把20-30万的分类把它内容到这边。所以这些东西再配合你的关键字词，这些东西就是你达到精准检索一个很重要的数据的一个栏位。所以未来这些分类当中，就是你在检索这个领域、这个技术当中，你必须要采集个人知识库的一些经验值。还是回归到 UPC， 所以我们下一个例子也是一样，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 UPC 很多的栏位都会罗列出来，它会画13827，它也会画大类，然后它是涉及到哪几个分类，然后这几个分类的 schedule definition 你都可以进到那个网页，我们刚刚有秀给各位看，你进到那个网页来看这个分类到底定义是什么，它在讲什么。另外，同样的例子，也是一样。我们把公告的公开的调出来，把公开的界定的分类，把公告界定的这些分类都把它拿出来，来做第一次的 IPC mapping， 有没有？这些都是我们提取出来 UPC。然后 UPC 会对应什么样的 IPC？ 有没有？然后第二阶段，我们再把 IPC 反 mapping 到 UPC， 就会对应到很多这样子的分类。然后这些东西都是我们未来在采集检索过程当中引用 UPC 的最主要的依据。简单讲，2-30个美国专利分类，不要说你们，我也没有办法从一刚开始检索我就知道它是落在哪里。一定要我们刚刚的精准检索的流程，经过繁琐的检索 ，hit 到一个所属的这样子的一个 UPC。当然，这过程当中你必须要累积一些所谓的关键字词。最重要的，我们刚演绎的就是说，怎么样 hit 到那个 UPC 所属的定义之后，那个也是主观偏见。不可能在查找上就只有那个分类来代表所有的一个全貌，所以我们怎么样见微知著、举一反十，就是透过美国专利网站里面的 UPC to IPC 的 index， 还有一个 index 是 IPC to UPC， 所以这样2次的 index 把它 mapping 回来的时候，我们少数的 UPC 就可以变成一串的 UPC 的 pool。这些部分都是跟我们主题上直接间接相关的分类的定义，所以这些东西事实上反推过程当中那一些知识库对我的检索上来讲，我相信就变成很重要。接下来这个表，到现在还有美国专利局还是要填这个表，但是现在变了，
现在美国是用 CPC， 从去年中开始，它是 UPC 跟 EPC， 就是欧盟的专利分类 combine 成为一个叫 Common， 就是合作的专利分类，简称叫做 CPC。所以美国专利资料库现在又多一个栏位，除了 IPC、UPC 之外，它又多一个栏位叫做 CPC， 而且现在已经上线了啊。它在公告资料库从去年的5月开始的公告资料就已经改成 CPC 了。那在这张表也是一样，它也要填啊，所以它要授权之前，它就必须要填这一张表，就是说它告诉任何人说我在申请这个案子我即将授权的，所以我认为它是属于什么样的分类，必须要填。那以它这个案子来讲，它就把它填364/100，当然它会有其他的次分类。那这张表就作为未来资料库调用分类的一个依据。事实上呢，我这边要讲的另外一件事情，IT 跟 IP 事实上我们要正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过去这两个技术没有被combine在一起。很多 IP 的从业人员，他想要跨入 IP 这一块，所以他研发了很多一种类似人工智能的语言，所以他在做一个什么？做一个所谓的一个那个文献的调用，让它强调智能化，然后机器，然后可以阅读，然后省略了很多等等。其实这种东西，其实我都觉得这是一种 IP 的想象。其实 IP 的东西其实还是需要的。它没有办法完全的去透过机器去采集到很明确的东西放在它的面前，所以 IT 跟 IP 的运用必须要导入正途。为什么我要讲一次文献的重要性？所谓的一次文献、二次文献、三次文献，我们大概做一个介绍。一次文献就是简单讲就是专利说明书了，就是专利说明书。那二次文献呢，我们是把它做一个专利导读。简单讲就是说，你可以透过检索的工具手段经过筛选之后，把它的内容、特征、主题、分类、外表篇名，也就是说它的 raw data，把它提炼出来，这些东西你可以当做是一个导读，但是到目前为止，你还没有办法去深入这个专利的本质。我们在讲专利这件事情是很严谨的，你要知道那个权利范围到底在讲什么，所以不能是很抽象的概念，就是讲了一个大概之后就没有。三次文献就是我们情报研究的进度，也就是说以二次文献这些raw data为基础，怎么样在综合分析而提炼出来的文献，这些东西不单纯只是专利地图而已。所以我们现在在讲专利的问题，就是说我们提炼出来的时候，还是有把那一种别人的专利重新重组的概念。那这样这个概念上来讲的话，对我们的一个透过工具以及分析的运用，事实上才能起到某种实质的效果。这个也是我们的 know-how， 就是 PRPCM Predictive 的 Patent Classification， 就是说产品相关的专利分类。那这些东西我们把美国专利分类分几个太阳。美国专利分类是只有数字而已，它没有分，它不像国际专利分类分8大步，每一步又有分是什么领域的，然后在第2阶、第3阶、第4阶、第5阶。美国专利就只有2阶，而且它一展开就是那些数字，它没有什么意义。那我们这边是把它分，就是说，chemical 的大概是涉及到什么分类？computer science 的 communication 的电脑通讯的是什么？医药的还有一些其他类别的或者是一些电子的或者机械的，大概是这样。这个我们之前有讲过，我们就不再跟各位阐述了。就是真正的我们把那一种我们刚刚讲的那一种分类，其实今天是在跟我们专利模拟做一个衔接，因为专利模拟之前就是一个精准检索。你给我一个issue，给我一个产品，我有办法用专利精准检索当中展开的这些所谓的主题，我们再把那些主题呢，透过每一个分类当中来去做罗列，然后再把这个分类里面去做分布，
分部再用人工智能语言再去做这样子的演算，把这样子的一个可能性的组合来做预测，然后来透过专家来判断这样的组合是否可行。那这张图是最早的，现在已经不用，不过它某种程度有它的意义在。它在我们分析最后的结果叫做专利模体的一个标靶图。所谓标靶图，就是说它有分 A、B、C、D 4个象限的一个产品，的技术，我们会有核心专利，慢慢往外延伸的这样子一个专利分布。那我们希望用这样子的标靶图，把我们捞出来所有的资料，用拓扑的节点的方式去呈现在这样子的一个标靶当中的一个展现。它是属于 A 里面的，落于第4象限的，还是 A 里面偏向第1象限的，还是在第一领域里面的靠近 A 象限的？这种直观的示意，就是代表让管理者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到，就是说，他在他的产品所涉及到4个面向，甚至当然你可以5个面向、6个面向，我是用坐标来处决在那一种4个角落来决定4个技术领域当中，我们来看所有专利的分布，你就非常清楚知道这个标靶的落点到底是集中或者是分布在哪个区块，哪一些东西是属于还没有被开发的，或者是还没有被抢注的。那这些东西是可以从管理的一个资